今天我们把这条路修整一下，这条路外低内高，一下雨水就往路坎这边流，长此以往路坎就被冲垮了，路就越来越窄，这条路就没用了。可以看到旁边被冲垮的地方已经被我用土填补了起来，所以今天老板的精神就是把这条路修成一个内低外高的形状，防止这样的事情再发生。首先我们把里面高的地方挖掉，填在低的地方，让挖机一边高一边低，处于一种偏的状态，这样修出来的路就会内低外高。修到这里我们就不往下面修了，我们把路精修，修理平整，这样修上去。修这条路主要是方便老板开车下来拖茶籽，再往下面修对他没有任何意义，所以就修到这里。修一修，扫一扫田头的地方，拍一拍，我们就这样搞上去。今天的天气非常的不错，蓝是那么的天，白是那么的云，绿是那么的树，温暖的阳光洒在我稚嫩的脸庞，把我晒得漆黑，微风拂过把我的头发吹起来两边荡漾，空气中弥漫着泥土的芬芳，一眼望去晴空万里，到处都是绿油油，看着就很舒服。很快这条路就要被我们修完了，路修完之后我们来来回回给它反复的碾压，路上不平的地方再扫一扫。前面这个憨憨以为我把事情搞完了，急急忙忙跑过来，生怕我把它丢在这里。旁边填补路坎的地方我们给它拍一拍，到时候这块地方种满茶树，采摘茶籽的时候我们开一个车车过来停在路边，采完茶籽就直接拖回去晒，这样就很方便。拍一拍，整个路坎都拍一遍。然后我们开上去压一遍，开下来压一遍，来来回回的压一遍，这么好的阳光磨一磨就很舒服。中间压不到的地方我们拍一拍，拍上来。搞完收工，哎，就很棒。